我看二位气的啊！哎，宝贝儿想赠予领队，不知道两位谁才是领队呢？你来吧。什么话这是？你来。这啥？咋就傻了？哼，好像一说答辩。别耍我！哎，开个小玩笑，好东西还在后头呢。二位稍等啊，我去去就来。我钱财必靠女色啊！哪来的美女啊？不行，太臭了。看来你我二人得用命遇刺。那么可爱的小妹妹，肯定是由我队长来带了。她质疑你队长的权威，我给你脸了是吧？这个妹妹必须我来带。弄她，弄她！来决斗啊！决斗，决斗！来就来，谁怕谁呀、啊？二位的视网膜，要不卷了她呢？